多少？泡一下，泡一个钟头吧。对，泡一个钟头，好，不泡一下能知道泡多久。然后用电饭锅去煮，煮的时候蒸更好，用蒸的铝水蒸。我家有，我家有那个铝水蒸，蒸要透哦。你如果蒸了有的有熟，有的没熟，那糟糕。你就给它蒸透啊，放凉。真的像我们做饭团那样的，还是要再熟一点，都熟。煮饭那样也可以用电饭锅煮，也可以用蒸更好。OK。然后隔水蒸。然后你放凉，放凉了，那个糯米就会结硬啊。所以你要用一点冷水。冲洗。冷水。对不起，人家没有事。我助教。你助教，你用一点冷水哈，自来水哦，干净的。你有时候有蒸馏水也可以。好，你就把这个米啊弄散。好，散了嘛，一颗一颗弄散了，你不能结一团嘛。然后再把水滤掉，放酒药。水留着还是滤掉？不能，里面不能有酒水。就是整个滤掉。水一点点，整个把它弄散了。你就酒药半颗好了，去买嘛，对不对？买，但是我买这里是上海的，叫上海的，给它碾碎，半颗就好。碾碎。台湾买也是这样，一颗也是一颗一颗的。我不知道台湾什么，南门市场，酒酿哈，然后一条根的面粉。面粉一瓢羹，面粉跟这个酒要拌起来，你不要听他乱讲哦，你听他乱讲就完蛋了。然后你就在里面给它拌匀，你这个要一个钵吧，要一个钵哈，对，把它拌匀，把所有的酒要跟那个面粉哦，给它里面拌匀，面粉一瓢羹，一瓢羹面粉，对。一定的，这个上海人教我的。Okay. 然后它的秘方会。哎，然后你把它压一压，哦，然后中间用那个筷子嘛，用那个筷子。搞个洞啊。给它弄一个洞。好呀。一个洞，对对对。出酒了。然后你还有一点留一点点酒药，或者是那个。丢在洞里面。那个你做那个钵里面。米通通放下去，里面当然还有一点黏黏的，你就给它用一点水，用一点酒药，就在上面给它打一打，盖起来，放在温暖的地方。好了，第二天就会吃，三四天就吃了，还有三四天，要三四天。哎，你放你那个热锅炉里面哈。24小时就可以吃了，有没有？我们暖气里面有一个放热热锅炉，放里面，24小时就可以吃了。这酒酿味道很浓哦，那做好了。好了。